俄罗斯做了一件很蠢的事情，因为他前方已经弹药库在赫尔松弹药库被炸掉了，被炸掉怎么办呢？我没有办法，赫尔松、扎波罗这边弹药不够，去北极洲，北极舰队去北极洲要弹药，好，要北极部队过来，对，叫北极部队过来。好，北极部队过来过程当中呢，拍了一段短视频，告诉大家说，这个影片里面呢有一个捐赠的仪式，就类似说我们的弹药拿过去，但是呢，因为镜头左晃右晃，被人家点出来，你这个地方是在哪里？没错，就是这个影片。好，我们要把这些弹药，然后我们讲的话呢，就是我们把这些弹药要给交到了这些前线去，然后呢，我们一定要坚决得到胜利。就这是北极部队。对，北极部队在左右摇晃的过程当中呢，后面的地形地物被人家发现了，被人家发现的话，暴风之影，棒的就过去了。不只是刚刚放影片的地方，现在被炸掉了。对你那个影片其实你放个照片，或者你干脆就不要放。你到底你要运补之前，你干嘛要拍这个影片？